米尔福德峡湾被誉为世界第8大奇观。今天带大家感受一下雨中的峡湾，瀑布狂奔，仙气爆棚。在1天之内驾车经过2条新西兰南岛自驾必打卡路线，一条是最美盐湖路线，遍布鲁冰花和金雀花，另一条是新西兰最高自驾公路。在美食分享中，我们一起去品尝蒂阿瑙和瓦纳卡的不同味道，还会和大家分享我们不得不做的重大行程更改。大家好，我是 Holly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是到新西兰的第6天，我们去米尔福德峡湾，预定的游船时间是中午12点。早上从皇后镇出发，到峡湾的车程接近4小时，乘船需要2小时。因此，我们决定游完峡湾后，晚上住在蒂阿瑙，不返回皇后镇，这样不会太累，时间也充足。镜湖距米尔福德峡湾1小时车程。阴天的镜湖给人一种宁静神秘的美感，湖面的倒影显得朦胧，像是一幅水墨画。米尔福德峡湾到了，在这里停车每小时10纽币，免费停车场距码头比较远。码头有个大厅，在这里找到自己的游船柜台换船票。这是我们的游船，有3层。船刚开没多久，就下起了小雨。雨中的峡湾，云雾在山间游走，把高耸的山峰遮得若隐若现，让整个峡湾看起来像仙境一般。我们还看到一只懒洋洋的海豹躺在岩石上。船直接开到瀑布前，瀑布近距离冲击，甲板上水雾笼罩，大家又笑又叫，如果没有穿防水衣，分分钟变落汤鸡。下船时是下午2点，我们驾车开往蒂阿瑙。图托科河桥是自驾必经之地，站在桥上可以看到远处的山峰和瀑布隐没在云雾中，脚下的河水穿越布满苔藓的岩石，激起层层白色浪花。百瀑岩顾名思义，这里有数百个瀑布，它们在雨后的岩石上跳跃，在云雾中若隐若现，形成一道独特的风景。克里斯蒂瀑布从陡峭的山壁间奔腾而下，由于下雨，瀑布的流量大增，水质极为清澈，汇入山谷的溪流中，透出可爱的绿色。傍晚到达蒂阿瑙，我们都又冷又饿，找了一家亚洲风味餐馆，点了他家招牌鹿肉包和猪肉包。松软的面皮上馅料露在外面，像是包子和披萨的合体。鹿肉和猪肉都很嫩，非常可口。
脆皮豆腐很爽口。越南风味炸薯条搭配了胡萝卜丝、绿豆芽和花生碎，口感丰富。这一餐62纽币。宾馆房间的电壁炉非常适合今天的阴雨天气。晚上我们讨论行程时，发现5天前因泥石流被封的通往福克斯冰川的6号高速公路还没有开通，不得不放弃西海岸的行程，改到达尼丁游东海岸。新西兰天气变化大，有时会有不可控的意外情况发生，建议自驾的朋友多关注一下新闻以及路况，以免手忙脚乱。第二天早上，我们到 Miles Better Pies 去吃蒂阿瑙最好吃的派。我们点了羊肉薄荷派和奶油鸡肉派，肉块很大，酱汁饱满，非常好吃。阴天的蒂阿瑙湖有一种神秘和宁静的氛围。在这里可以坐小型飞机游览周边。加满油后，天气逐渐转晴，蒂阿瑙变得明亮可爱起来。湖水也变蓝了。Lions Lookout Point 距离蒂阿瑙只有8分钟车程。站在观景点，眼前是一大片绿色，远处可以看到整个蒂阿瑙镇、蒂阿瑙湖和南阿尔卑斯山脉，360度无死角欣赏周围的景色，这里简直是大自然的画布。下一个要去的景点是 Kepler Track，20分钟车程。途中看到好大一群鹿，鹿比较警觉，像听到命令一样，头都转向我们。小羊们都自顾自地吃草，只有一只有点害怕逃走了。Kepler Track 位于蒂阿瑙湖畔，是新西兰大名鼎鼎的徒步路线。很喜欢这座古朴的吊桥，走在上面很有韵味。桥的一边是阴天，另一边是晴天，呈现出完全不同的景色。Kepler Track 全长46公里，我们没时间走完。让我们再看一看蒂阿瑙湖，从这里我们将离开蒂阿瑙，开上94号公路，直奔瓦纳卡。刚开出没多久，就看到路边一大片金雀花，这也太美了吧！黄色、绿色、蓝色、白色，这些明亮可爱的颜色构成一幅迷人的风景画，让人挪不开眼睛。这些牛的尾巴上被涂上红和蓝2种颜色，这是依据什么来分组呢？红队和蓝队有什么不同？这段沿着瓦卡蒂普湖的6号公路是新西兰南岛自驾最美路线之一，湖边和山坡上开满金雀花和黄色鲁冰花。随处停车都可拍到美景。这是 Devil's Staircase 观景点，风景很美，就是风太大了。不然可以坐在湖边的大石头上发一会儿呆。被这一大片黄色花海吸引过来。湖水在阳光下变成了蓝色，风把手机吹得不停摇晃，画面也跟着抖动。现在
我们一起来体验新西兰自驾最高公路皇冠山脉公路。公路沿着陡峭的山坡盘旋而上，由多个急转发卡弯组成，让这条公路成为新西兰最具挑战的自驾路段之一。公路两旁开满白色的花，感觉是在白色的花海中穿行。沿途有2个绝对不能错过的观景点，这里是 Arrow Junction Lookout， 可以看到远处的山脉和峡谷的全景，仿佛大自然用一把巨大的画笔，随意挥洒出令人震撼的风景。这里还有很多国家的国旗，代表到此一游吗？皇冠山脉观景点视野非常好，顺着小路走下去，感觉可以一直走到山顶，走到云端。我们今天的目的地瓦纳卡到了，天彻底晴了，明天应该是个好天气。湖边的这棵树，这张长椅好有意境，在瓦纳卡的很多照片中都有它们的身影。这棵树的确很孤独，只有波浪和它作伴。晚餐在瓦纳卡热门餐厅 Hika， 我们选了 Just Feed Me， 每个人95纽币，包括3个前菜、1个主菜、2个配菜和1个甜品。前菜有腌 Ora 帝王三文鱼、Flavio Stracchino 奶酪，配橄榄酱和酸奶烤饼、日式炸豆腐。主菜是和牛排骨，配玉米泥和腌甜菜。排骨很嫩，入口即化。配菜有炸马铃薯和生菜。甜品是朗姆酒焦糖布丁，搭配梨和奶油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赞订阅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